重点了。如果房价已经开始松动了，那想要买房子的人，理事长什么时候是进场的好时机？好，我们现在目前来讲的话，就是买方已经进入买方市场。那买方市场有买方市场进场的时机点。那所谓进场的时机点，我们有自住跟投资，我们就把它分开来讲。比如说啊，那也有产品也有预售跟成屋。哦，那一般来讲，你为了要付款轻松，可能你会去买预售的，因为你没有办法一次缴那么多钱，所以你去买预售的有两种人，一种人是投资。那投资的人，我觉得在下跌趋势线的时候，你应该要放缓。你这个时间点去投资预售的话，那可能它在下跌的时候，那你可能会吃亏一点。所以你一般人在做投资的时候，做预售的时候，他会危机入市，但是他会在跌幅比较深的时候，也做风浪比较大的时候，才有大鱼可以钓。所以基本上投资的概念是这样。但假如说你是自住的，当然你是希望明显的下跌，那下跌的幅度大概会有15%左右。哦，这个，假如投资的话，它会等到15%，约15%的时候，你再去危机入市。但假如是自住的就不一样，自住的预售来讲，你现在所要重视的是，第一个是安全第一，因为房市在不好的时候，你要担心它的是它能不能盖得起来。这不是贪便宜的问题，所以安全是第一。所以你要更安全第一，就要看建商的品牌跟信誉。所以建商品牌信誉好不好？一般来讲，上市公司比较好清楚嘛。啊，那财报也很公开的，所以你要看建商也不是上市公司全部都是好的，它有的是。负债比例很高的，那这个当然就是风险就比较大。那建物的品质好不好？所以有些建商其实他的信誉好的话，他都有风评的过去很多建商他都比隔壁的竞争的个案都要贵个5%、10%。那有些人就说我不买这个，但是其实你卖的时候也是同样可以比人家贵5%、10%。那另外就是说，你会觉得说我价格就等到它这个。大幅的跌价，我再去进场，或者哪一些地方量大，然后呢，它这个在杀价，那整个好溢价，好溢价去进场，其实也不见得对，因为便宜不一定有好货，也就是说，它一定有它的原因，它才会便宜。它可能你现在买便宜，可能还更便宜，因为它可能量更大，那下面可能跌幅更深，所以不是在看价格的问题，要看它的。区段品质还有它的量交易量是不是很大？所以这个是在预售的部分。那成屋的部分呢？第一个短线抗跌的，你会看双北，它是比较安全的，因为它过去涨幅比较小，所以这一波下来，最近这一两季，双北就展现的比较抗跌的状态。那这也是因为它涨幅没有那么高嘛那长线要获利的话，我个人认为还是中南部的。这个科技廊带，当然刚刚讲的台积电的因素影响，但是呢，这个中南部的原来已经既有的科技园区是 OK 的，也不用太过于恐慌。就既有的园区，它已经有既有就业市场，它已经在带动周边的商圈发展，这个是 OK 的。还有新兴的轨道经济，有时候我们讲高铁一日轨道生活圈，所以长线来讲，我还是认为中南部的这个房价还是会。比北部表现好，但是短线中南部超涨，它一定会回跌。那成屋的部分呢？那我们要自住的部分呢？我一直鼓励说，大家不要太过于观望。你第一季积极去看屋，你才有办法说哪一个的房子，也许卖方愿意跌价的，你就可以接得到。那你积极看屋不一定选得到，第二季。你就积极的去做选择，第三季你就可以择优而入，所以基本上你就这样。那也不要说不要看房子，你不要看房子，等到第三季你就匆匆忙忙就一定会找到好的房子，那就不一定了。OK， 好，所以投资的可以等价格明显下跌，大概15%的时候危机入市，自己要住的话就不要再观望了，慢慢看，最主要是安全第一。建商的品牌信誉很重要。好，如果在接下来还要再消化一些价格还有松动的空间跟时间，这段时间你说主升段大概下半年第三季到第四季这段时间，房市的资金有没有可能流到股市？好，
我们很多专家都在讲说，假如房市不好，可能会流到股市，那是不一定的。什么叫做不一定？就是说你要看房市不好的时候，当时的经济景气怎么样，当时的股票的波动怎么样，才去做决定说，那我们在上升趋势线的时候，会发现说，经济景气好的时候，房市也好，股市也好的时候，那房市赚钱的时候，你会去投资股市，对不对？股市赚钱以后，你又回过来投资房市，所以它那个流动资金是一直在滚的，一直往上的，所以房市跟股市一直在滚动上去。但是下跌的时候，房市就不一定。我们看到这一波的房市，你看到建筑融资啊，一直在往下走，所以它资金已经在受控。另外一个是贷款的，下一张图我们看到，另外一张是贷款的部分。贷款的部分，你看这个贷款的部分，资金本来是受限，这个因为新青安拉一波，但是现在又往下走，年增率就要往下走，所以整个资金的市场已经受限了，是正确的。那我们看下一张图，它会不会影响股市啊？我们看这个流动资金来讲，我们经常在讲 M1B， 也就是说流动的资金啊，去减掉 M2， 也就是说加上定存的，加上准备的资金。假如是负数的话，年增率是负数的话，那这个资金的动能就会小。所以过去这上面，棕色的这一部分就是活动资金比较多的，但是它往下的时候，这个是负数了，年增率一负数的话，资金就受限。这个时候是，你看2022年这个时候，他们成了死亡交叉 ，M1B 的年增率减去 M2 成死亡交叉的时候，这个成负数就资金受限，所以房市跟股市都会暂时休息。但是呢，到了这个2024，因为有新青安因素，房市在往上走，股市因为从这个去年到今年有涨幅从平均啊，2023到2024涨幅从17000多到23000多，那幅度很大，所以它把这个资金的动能又吸走，所以这个资金动能又在加强，又好像要接近这个黄金交叉。但是目前来讲，股市我们看下张图就会比较清楚啊。这个我们过去几个循环，房市在反转的时候，这个橘色的是历年以来大盘加权指数，然后蓝色的是台北市中古屋的均价，它们有什么样相对的关系呢？好，我们在1989年到1990年，也就是78年到79年的时候，房市是往下走。但是呢，股市好不好？股市就是从12862摔下来那一年，79年股市也崩盘，所以这个时候房市下来的时候，资金会不会流到股市？不会。所以相对它是两个都重挫。所以跌的时候会一起跌。对，所以它刚好经济也不好，刚好那个时候在整顿金融嘛，哈。那再来呢，在2000年之前呢，亚太金融风暴的时候，房市也是下来，但是呢，股市也同步的下来，所以它资金也没有流入股市。那再来这一波呢，就是2014年房市往下走的时候，那股市呢稍微有一点受惠，但是不多啊，从9307到10000，这个不多啊，仅一个看当时的股市，但是股市当时已经在有一些反弹的迹象，所以股市一路的往上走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在这个阶段呢，房市的价格才会在往下的时候，那会不会流到股市？目前看起来股市也不怎么样哈，所以基本上就要看当时的股市的波动怎么样。那假如说我房市也下来，股市也下来，那资金都不流入股市的时候，那资金流到哪里？就超额储蓄就会增加，所以会跑到定存啊，一些资金的比较稳定性的资金，所以它不一定会跟着，主要看当时的股市的波动怎么样，所以不是说房市不好钱就一定流到股市哦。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这种情境，就是资金流动了，单方受限的时候要看房市跟股市的景气，当时的景气很重要。那房市在反转向下的时候，当时股市假如强的话，当然资金会流到股市，但是假如股市不好，经济也不好，股市也不好，那个钱就不会流到股市，它可能会到超额储蓄上面。所以房市差，股市好，当然就会流到股市；房市跟股市都不好，但是就会流到超额的储蓄就会增加。
就稳定性的资金就会增加。好，最后理事长给我们如果说在整个主跌段会落在今年下半年第3季或第4季，你说现在是买方市场了，现在给想要买房子以及手中有房子要卖的人各自什么样的建议呢？好，现在要卖房子，基本上因为在空方市场，所以我经常在讲，在空方市场的时候，初跌段的时候，卖方是先跑先赢。因为你要再看景气会不会好，但是它确实是在往下走。你觉得说它已经跌了5%，你很后悔，你要跟着跌5%，它又跌了7%，所以你卖房子可能会因为这样的因素，你不愿意降价，你可能从年初卖到年尾，你还在卖，所以而且越卖越低，所以我就都奉劝说，在下跌的时候你就认了。你一定要先跑先赢，因为买方一定比你更坚持。所以我们在前线座位都会发现，买方他不愿意加价，那你只好卖方一定要降价，所以降价才会求量，交易量才会活络。这个市场就是这样，这一个循环。那对于要买房子的人的建议是什么呢？买房子刚刚有讲过，我们自住的人，我永远请你不要等待，因为假如除非是房市会崩盘。否则的话，你没有去看房子，你就没有，因为很多人都是你涨的时候，你涨的时候不敢买，然后你跌的时候又希望它跌得越深，这个是一般人买房子的人心态。但是你有这种心态，你就永远买不到房子，你永远有一些钱存着没有花的时候，可能你花到别的地方也是花光光。所以我还是劝年轻人筹足自备款，你就勇于进场，因为每一波段还是会比一波段高，所以你就算套牢个5%、10%，不要去担心这个东西，因为你3、5年以后你才会卖，那你何苦一定要去摸到那个低点？专家也没有办法摸到最低点，所以何况一般自住的人，假如跌幅不深的时候，还是劝你还是不要观望，勇于去选择，然后当然你要选择，你只要选择到抗跌的区域的话，那可能它跌幅顶多5%也有可能啊，所以你也不会吃亏啊。所以这个提早进场，我是觉得还是一个正确的判断跟抉择。非常清楚，谢谢理事长，请先回座了哈，冠青，请您上台来。明天台股哪些观盘重点？好的，我想当然这个台积电啊，这一次的这个保护费交易之后，到底有没有利空出尽？我想明天值得去观察，尤其今天晚上的 ADR 呢，真的是特别之重要。另外，今天其实有一个族群我们没有提到是矽光子，今天很明显有这个应该说有提升反弹，因为昨天大跌，对，因为联亚已经打到半年线，再不反弹的话，那真的会很惨。不过你可以看到，其实比较强势的像波若威，今天股价呢事实上还是非常的强劲。另外，政治面你还要小心，川普后续出招。其实昨天下午应该说快晚上的时候看到川普说，我有大动作啊，对不对？但大动作后来就是台积电这件事情。那他现在说还有大动作，他说今天晚上要公布，对，还有大动作。那有人猜是有猜是乌克兰的事情，有人猜又别的事情。我想到底什么事情，晚上一定要密切注意。当然，我们看到今天的一个强势股里面，我们刚刚讲过，其实投资人用钱投票，台积电特化里面，上次魏哲家就有提到，电子级硫酸很贵，所以从台湾买新应材。这个台特化包括上品，你看上品今天涨停板，新应材应该说今天台特化表现很强。另外高殖利率，我们今天提到像广达啦、东科啦、华友联，甚至包括美绿部分也是直接留意到。另外辉达好朋友里面，当然说真的，辉达现在是落难了，但是这些好朋友，我认为今天有办法翻红的，像是奇鋐或以威还涨停板哦。那台达电今天很弱没有错，但是我们刚刚讲到，其实在辉达的一个机器人部分，它也是占了一席之地啊。所以这些公司，我想明天都值得去留意的。好，当然台积电洞见观瞻，今天先告诉您在现阶段的操作策略。但是台积电加码投资美国未来的美丽与哀愁有哪些？明天投资市场瞬息万变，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。所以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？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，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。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前线100%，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。